了。嗯。走吧。正好这俩吃的这嘞。你把孟佳给他上几个嘞？放上一个嘞。俺那个白猪呢？他是老衣服的，300多斤大猪，装不上去。我搁这犟了，这劲儿长了，不愿上身。哎呦，我装上去一个也跑了。给白猪治多少期？白猪治呗，给红猪治。老了不来了。你还在这开窖整点鱼里边。比上回那该大爷。你快降了一点去。天后一步是相扶，往前一步是孤独。哎哎，差点又想拖你跑了，差点没拖你跑了。一看往上头窜着嗨，可不容易啊。有时候想一想，真想打退堂鼓。一人涨啊！这回比那回又多3毛钱一斤。我这边粉丝朋友说，常熟常熟保美，这猪今儿一人涨，你说的，
不小了，该买的买。对，咱不能在这么家是拉人着那个啥，不家拉了。长老不家拉了，除了家拉完是呗。你不能那时间拉的小了，不能拉了，这才三回来，那玩意儿涨到九块十块，嗯，是呗。那要猪，猪有八块多的，还有七块大几的，是呗。就是。今儿不一样，知足常乐。反正赔不着了，是不是？赔那时候五六块也是离着才买的，是不是？我看啊，这张继龙不能在这杀九块是突破，能突破九元的，单月吧？突破九元，该都突破十元。这样，这跟那别物价这也不算涨，那人光说涨一涨，涨九块钱挣的上，是呗？饲料服、原材料这贵，老百姓这挣着那个啥？一脚都在拉着都快呗，是呗。嗯，那佛都是不九十多，你说你跟那月钱呢卖七八块钱，那佛都几十。希望突破九块钱吧，突破九块钱了都有动力了。哦，是呗，咱不是说涨的太多，但是九块钱了都能弄了。一个猪挣个百二八十几一二百块钱也没啥意思，不过是这个是个劲儿，打工也不好打，是呗，去外头，人家老了没了要了，晚上如除了养猪别的也不得。走走吧，走。